好，确认全部都完成了以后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拆掉。再调整一下角度。那发电线圈这些，发电线圈这个部分啊，我们再把它做一个拆除。最好是有适合的工具啦。这个如果真的不行就交给店家。有时候 DIY 是 OK， 但是不要自己硬干。然后这个固定线的螺丝拆掉。这个减速齿轮可以先装上去。好，那再来拆线圈。3根螺丝，然后线圈就可以整组这样拿起来。那如果里面还有一些残渣的话，就要把它清干净。然后我们要装上新的线圈，这是新的线圈，原厂的。好，新的线圈记得装的时候就不要压到线。然后螺丝的位置、线组的配置的位置，就要完全的遵守它原始的位置去跑。
那这3根固定螺丝要锁起来，把它的位置抓好。好，那因为它这边有固定的地方，所以这是要让线跑的。那会有一个这是感应器，感应器也有它固定的位置。那线的部分就要把它收好，确保是引擎在运转的过程当中，它不会去压到线。好，然后把这个线的固定板装好。这样看比较没有办法看清楚。好，那这样子就都已经固定好了。那固定好了以后，我们再把它的转子的固定螺帽再把它锁起来，换一下角度。然后使用这个19号的固定螺，19号跑去哪里？好，19号的好，然后要安装外壳之前，要先装垫片啊，因为垫片没有买哦，所以我们要用打胶的方式。然后打上一些垫片胶，
防止它漏油出来。有一些可能会漏的地方，打一些胶上去。那尤其是这边是会比较容易漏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打一些胶上去。那盖子的周围也可以上一层薄薄的垫片胶，预防它漏油出来。其实这个地方不太会漏油，所以基本上还不太需要担心说哦这边密封不良怎么样。好，那整个打胶完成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装回去。那这里因为转子会有一个吸力，所以装回去的时候要小心不要夹到手。这样，然后它就自己吸进去。好，吸进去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锁起来。有螺丝的长度有分，基本上比较长、比较短的话，大概都看得出来。一般来讲，当你锁上去的时候，它的牙大概会露出1公分左右，所以如果它的牙露出来太少的话，表示这根螺丝是错。那每一根露出来的深度都要一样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锁回去。一开始可以全部先锁进去一遍，然后再对角锁，先把这些东西都锁回去。然后整个都锁回去了以后，再对角锁。好，总共9根螺丝。那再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好，然后可以把多余的垫片胶擦掉。好，这样子电盘跟线圈、启动盘这样子就换好了，然后再把接头接回去。
电盘这个东西哈，不会发电啊，或者是说常常没电啊，都要看一下。那引擎如果出了怪声音的话，也要看一下。其实这个东西不太会坏，但是如果真的坏了哈，就像这样子，整个都打坏了，螺丝松掉，然后整个把它打坏了。哦，所以这个部分，如果你在怠速的时候听到引擎会有咔啦咔啦的声音，先不要怀疑内部坏掉，先来看这个。10台有9台几乎都是这个电盘坏掉。啊，启动盘其实这个还可以用，但是它也磨损一阵子了，所以还是把它换掉比较好。好，以上这2个今天的启动盘的更换跟发电线圈的更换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